大家好，我是一化。今天在菜场里买了一些小鱼干，我们就用它来给大家分享一道美食。首先将小鱼干倒入盆中，倒入清水清洗一下。在烘干或者晒干这些小鱼干的时候，会留下一些灰尘，所以在炒之前一定要清洗。洗完之后用漏勺捞出，大家可以看到底下的水还是非常的浑浊。再次倒入清水冲洗一下，这样就洗干净了，然后用漏勺捞出，放在碗中备用。准备2根芹菜，用流动的清水将它冲洗干净。最重要的是要将根部仔细的清洗。这是自家种的芹菜，虽然还没长长，但是特别的香。洗干净之后和大蒜、辣椒放在一起。接下来我们准备一块生姜，先将它切成片，然后再把它切成丝，切好装入碗中备用。准备几瓣大蒜，将它切成片，切好也装入碗中备用。再准备一些青椒，先将它破开，注意要将它压紧，刀的力度要掌握，不要割到了手。像这样的破成2半，一次就可以把它切碎了。如果来回总切的话，辣椒容易变黑。切好后装入碗中备用。再将洗干净的芹菜大一点的改一下刀，将它切成2厘米左右的段，切好也装入碗中备用。锅热后放入食用油，将小鱼小虾倒进锅里面煎，用铲子不断的翻炒，将小鱼的水分炒干炒香。倒入一点料酒去腥，继续炒香。放入蒜片、姜丝，快速翻炒出香味。炒香后放入青辣椒，喜欢吃辣一点的可以改用红椒或者是小米椒。快速翻炒，炒至辣椒基本断生。接下来放入一些生抽。1勺盐将它撒开，1勺蚝油提鲜，快速翻炒均匀至调料化开。炒这个菜全程开中小火，如果是开大火的话，很容易炒焦、炒糊。只有中小火将它们的水分基本炒干之后，小鱼干也全部都熟了。接下来根据个人的口味放一点味精，继续翻炒均匀。哇，好香啊！最后放上芹菜梗，将芹菜翻炒至断生就可以出锅了。一道香辣开胃的小炒鱼干就做好了。接下来我们给它装入盘中。炒这个菜要一气呵成，中途不加水，但是又不能炒糊，所以要注意火候。这个菜下酒下饭都特别的香，喜欢吃的朋友就赶紧收藏起来试试吧。如果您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点赞、关注、留言并转发哦。点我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的美食视频，我每天都会发布不一样的美食视频。我们下期视频见，感谢您的收看，谢谢。